春特别企划，爱传万家喜福会，这里有超强的主持阵容，国内一线主持人强强联手，还有豪华世路的影视剧明星主持名人，星光闪耀大荟萃，超级好玩乐翻天的游戏环节。不已的有趣场面，在本期节目中，安徽卫视四季偶像大戏《幸福一定强》的明星演员们闪亮登场，同时还有超人气青春主播齐齐亮相，游戏热闹来袭，势不可挡，好笑程度超出你的想象，最好笑的喜福大会开会啦！今天呢，除了我们五位主持人之外呢，我们的安徽卫视也给大家准备了一副春联。是的，先看看这一副上联。来啊，虎步生风，正操牛气。哎呦，下联到哪边？春潮别彩，直月龙潭。我们是爱传万家。厉害！其实大金老师，我这边也有一个绝对，这什么？就是对儿。上半这个上联啊，哎，我说完之后没有一个人能对出来。说上联，上联，一个人，两个人，三个人，四个人，嗯，下联很难的。哎，我们下联是五个台、六个台、七个台、八个台，还括号提示，最好看的台是，哎，就是。在这里祝大家虎年身体健康，万事如意。大家好，我是安徽卫视女神张扬果，在虎年里祝大家。好事连连，心想事成。大家好，我是柳岩，在新的一年祝大家不仅新年快乐，一整年都快乐，而且身体也要健康。好，谢谢各位。然后我是大张伟，希望各位新的一年能够更加的爱我，谢谢各位。大家好，我是主持人王静，在这里呢，把这样的一个福字呢送到我们的千家万户，祝您新春快乐。哎，收到了。哎，这么难。对，那这里呢也感谢龙石达电动车对本栏目的冠名播出，谢谢。同时我们要感谢我们的网络合作伙伴周子娱乐，谢谢。谢谢电视机的观众朋友，也不要闲着，积极的和我们互动。那边是 A 加上你要说的话，发送到10660122，这样就有机会获得的是龙石达电动车一辆。隆重的告诉大家，你们太幸福了，因为你们现在收看的是春节期间最好看的节目，就是我们安徽卫视为各位倾情奉献的2010爱传万家喜福会。并在我们的节目当中呢，会有很多的人气偶像，会有很多的综艺很棒的节目主持人会来到这里进行游戏的大 PK。欢迎我们这一组的嘉宾呢，是天津卫视综艺10000人的主持人黄晓蕾。欢迎安徽热播青春偶像大戏《幸福一定强》的三位主演李易峰、李冰冰、萧寒。欢迎各位，也要隆重欢迎我们安徽卫视的节目主持人，他们是罗宾、吴威、刘洋波、洪涛。好，大家好，过年好！过年好！哇，好热闹啊！
你们过年一定要摆成一个这样弧形才能够吉利啊！对。来，今天来到我们的现场呢，就是我们的本台的几位当家主持人，给我们先拜个年吧。来来，有请。大家好，我是安徽电视台的节目主持人罗宾。那虎年到了，祝大家呢虎年吉祥，发虎财，行大运。OK。好，谢谢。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安徽电视台的节目主持人吴威，祝所有的朋友行大运，发大财。好。好刘阳光，新的一年了，在这里呢给大家拜年了，祝大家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虎年大吉大利，虎年好运连连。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安徽电视台节目主持人洪涛，在这里给大家拜年了，祝大家虎年大吉，万事如意。四位本台的主持人拜完年之后呢，下一位呢真的是我们要隆重介绍一下了，他是2009年啊真的是拍了好多优秀的剧目的黄小雷。我的那个安徽的亲朋好友们拜个年，而且安徽台本身也是我的母台，对不对？母台，还有从古上楼母语安徽的、哎，因为我第一次做节目主持人的时候就在安徽卫视，所以要祝所有的电视界的观众朋友们虎气冲天，嗷嗷叫，幸福生活，哈哈！哇，大家一万万家，恭喜恭喜！好了，下面呢要介绍我们本台本年度最火爆的偶像大戏《幸福一定强》。欢迎三位观众，好隆重啊！那先给大家拜个年，来，那林峰，祝大家在新的一年天天开心，身体健康，然后再记住大张伟的同志也要记住李易峰，多多支持李易峰。哎呀，我就不记住大张伟了，没有，他说还有多瘦、啊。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李金明，那我是山东人哈，那我用山东，对，我用山东话给大家拜个年，希望大家喜事多多，好运连连，财源滚滚。哇！哇！在讲话突然觉得好像倪萍姐啊。对。大家好，我是江涵，祝大家新年快乐，身体健康，虎年行大运。大张伟，你觉得什么样的人，什么样的条件才可以演偶像剧？演偶像剧没有第二个人的话，那第一个人肯定是戴军老师。戴军老师改嫁你，这话是大张伟自己说出来的。戴军老师，为什么偶像剧一定要告诉大家为什么啊？为什么是你啊？哎，因为你是主要主持人嘛，我要得罪你之后都没得说了。我是这样，没有，我跟你说，不是，我觉得如果是奋斗是偶像剧的话，你演奋特别合适，是不是？你演奋，然后是太合适这个戏了。哎呀，李易峰，大家可以看到，这个要长成这样才叫偶像剧的男一号，对不对？对。今天你的女朋友跟你说她要买一个天价的包包，但是她已经有很多了啊，看你怎么对付她。来，果儿签。说。我看到一个好漂亮的包包，就是有一点小贵。所以呢，冥币。所以我觉得拎在我手上好合适的，我都没有。找戴军和大张伟买，说明我是最爱你的，我才找你给我买。但其实。大张伟的演出会比较多、啊、不是我爱谁才让他给我买，其他我都不给机会，他想给我买门都没有。有穿过吗？他给你买了一个叉烧包。那我们今天的两组人马呢，大家可以看到非常的热闹、我们要分成两组来对决。五虎生威队友李易峰、刘阳波、萧寒、李金铭，而喜气洋洋队友罗宾、吴威、洪涛、黄小磊。胜出的那个队将会获得安徽金环大酒店提供的极品贺岁美味大餐，用爱祝天吉祥。今天的给我们来介绍一下今天的主要菜好吗？第一个就是蒜蓉灯爆一点。不够分，没有够了，剩的都看得出来。对，这个我知道，这个是爆炒小羊肉是吧？这个是掌中宝嘛？掌中宝这个对不对？掌中宝，我就是掌中宝嘛。鸡脆骨，都是高端人士都吃这些。啊，这个灌焖牛腩，灌焖牛腩，那个黄牛肉，正宗的黄牛肉，啊，吃的有劲儿的黄牛肉，韭菜盒。哎，那这个为什么会这么贵呢？因为是行政总厨自己做的，就贵。我想问一下大家，现在看了之后想不想吃？想。要不要赢？要。加油！加油！今天呢，我们行政总厨呢带来这一桌菜呢，就看你们最后的结果了，好吧？输了的那个会怎样呢？有请老虎。
赢的那桌呢，大家坐在这吃；输的那个呢，端着冰在后面看的。看见，看还说什么？还有武功，说爷您请，爷您请。马上进入我们的热身赛，就是快船，快快船。快传快快传，需要八位嘉宾轮流传递一个在不断充气变大的超大型气球，大家要用因为所以进行接龙游戏，因为和所以的内容必须要有联系，每位嘉宾只有说正确之后才能把气球传给下一位，后屋的大气球随时有可能爆炸掉，所以各位一定要快传快快传哦。好，准备好了没有？好，因为要结婚呀，所以要谈恋爱，因为谈恋爱呀，所以要挣钱。要挣钱呀，所以要上班，不能重复啊。要上班啊，所以要买车。因为要买车呀，所以要攒钱。因为要攒钱呐，所以要读书。因为要读书呀，所以要学习好。因为学习好呀，所以要认真。因为很认真呀，所以很快乐。接前面的几位，因为要认真，要认真，谢谢。因为要认真呀，所以很努力。啊，对。啊，对了。因为很努力呀，所以很成功。哎，对。因为很成功，因为很成功呀，所以要加油。因为要加油啊。开车，因为要开车呀，所以要开车，所以要学车，所以要学车，因为要学车呀，所以要报驾照。啥？因为要驾照，所以要挣钱。抓好了，有了，因为要驾车呀，就报名，报名，宝贝，太厉害了。因为要报名啊，所以开罚单。好，把车票也报好就好。因为要报名。所以要有耐心，因为有耐心啊，所以当幼儿园老师。因为要当幼儿园老师，因为有耐心，所以要当幼儿园老师。因为当幼儿园老师啊，所以呢要有爱心。哎，因为有爱心，因为要有爱心啊，所以当爸爸。有爱心，好好，因为对对对。你这里顺序反了，顺序反了。其实应该是你这边错了。我的意思是说，因为有宝宝，所以有家庭。因为有宝宝，不是你是先有宝宝才有家庭的吗？没有，他是想说，因为想有宝宝，所以有家庭。哦，合理。所以这个环节，其实这个现实的观众呢，也捏了一把冷汗。下面的环节会比较轻松。是大过年的，我们要说吉祥话了。进入我们的是大声说恭喜，大声说恭喜。两队每次各派出一名队员，桌子上会有一架由声音分贝仪器控制的小车来回滑行，队员必须向对方大声说话，小车会自动滑向声音偏小的那一方。如果一方的声音被对方压制，那他就会被蛋糕砸到了。今天嘉宾们究竟会喊出什么样的搞笑话语呢？对阵的是罗宾，对阵的是李金铭。李金铭，命题来了。你们要把对方当成是你的恋人，然后向对方说出甜言蜜语，而且还得初恋哦。来，准备好，三、二、一，开始。
的甜言蜜语里面最有杀伤力的就是我爱你，用到我爱你，你看那个必杀技，好甜好甜。来来来，自己都过来吧，过来。啊，罗密，你在那边不要动。我当真了，我对感情特别的认真。能把你的唾沫擦干净吗？没关系，帮我擦吧。我们走了，我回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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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了。好了，一对新人，他们今天还是全武装。好了，第二轮上了，李易峰对阵的是黄晓。对方当前是你的债主，债主，追债呀！追债要还钱，追债，好，好，好不好？好的，好适合你，因为对，要还黄晓磊的声音，你要他当猎人，他喊的是还钱啊！他这个大眼嗓子，他这个嗓音就是因为逃债时候练的，对，逃债，对对对，准备一下，两位啊，二一，开始，走，还我钱，这是我的钱。包没了，包没了，我的包也没了。哎，我跟你说，来来来，你叫拿过来吧，这个来。好可怜、啊。哎，你知道李易峰这个输在哪里知道吗？输在哪里？你的调音频太低，我还我钱，还我钱，还我钱，还我钱！我跟你说，这是我史上看过录节目现场最可笑的一次啊！就是所有的观众一直在喊还我钱。好，升降台。好。先生。小峰峰，我代表你的影迷帮你把小泡沫擦掉一下好不好？不用，你先把钱还给我好不好？他要给我买包。明明是你欠我的钱嘛。是你欠我。那可是我把你的钱全部都请你的影迷吃饭了呀。那我不管，你还是要还我钱。还我钱，你还我钱，你还我钱，你还我钱。走吧，出去打一架，打赢我就还你。我不打，反正你还我钱。那不还了吧。我要了解清楚，李易峰，你为什么要他还钱给大张伟买包包？对呀、啊，你是失去理智了是吧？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对呀、啊，因为他喜欢包啊。啊，好，谢谢李易峰和黄晓磊。现在在呢，喜羊羊队呢也得到了一分。邀请我们安徽电视台两大美女主播来对阵，因为我觉得主播其实都很端庄淑女，很想看他们卸下自己面具的时候、啊、美女对美女有什么劲啊，我觉得美女对帅哥才有劲、啊、对呀、啊、好不好，谁是男生主播，萧寒对阵洪涛都棒，好不好，好好，萧寒洪涛这就各位有你的有你的，哎，今天这一阵呢我觉得是最不好看的了，这两位，这位是温婉淑贤，对不对，一直说话是很得体很斯文的，洪涛是我们当家的新闻主播，对呀，我觉得这个是很有气，对呀，这是最好看的，因为新闻主播平时都非常端庄，哎，突然跟疯了一样，我跟你说有可能啊，两个都端庄会出什么效果，你是他，我是洪涛，洪涛小孩，完全不动，对不对？完全不动啊！哎，所以我们要让他们说狠话，好不好？好，比如说什么什么狠话？给我出去！对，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命题是什么版本的命题。命题是：你们两家的孩子打起来了，家长评理。都说别人孩子的不是啊！对，好，三二一，开始！你是孩子。
那么没有，因为洪涛在你得罪人，我跟你说不要教育一下洪涛啊，每一句话都不一样，太可怕了，对，太恐怖了。哎，他完全在说新闻，他说不要让你们家的孩子上街影响市容，说你们家的孩子不好，有多重视教育教育，小孩在公园里大小便，真的好理性。他每一句都有内容，群里的好可怕，都是教育。好了，现在我们这边呢，是我们喜气洋洋队又得到了第二分，2-1。好了，最后来圆我最后一轮了。你要看什么梦？圆我个梦吧。我们台两大美女主播，哇，主播刘洋，祝刘洋哥对阵吴威。那你现在的？跟我们两位美女主播来比拼，你有个命题什么？我有一个非常精彩的命题，因为我们知道我们电视台呢有一个第一时间和一个帮女郎帮女郎都是很红的节目，对对对，讲的就是家长里短的民生新闻。哎，他们是用什么方言来报？所以二位就用安徽话好不好来报？安徽方言。我另外一个命题就是里面的设计的人物一定要是大张伟。好，民生方言好不好？3-2-1，开始。真是紧张刺激呀、啊！甚至连我们一向正襟危坐的新闻主播们也不顾形象，大喊大叫，只为赢得最后的胜利。最终比赛成绩如下：两队以2-2打成平手。在这里，我们要特别感谢荣世达电动车对于本节目的冠名播出。好，接下来呢，更火爆刺激的开心小响炮。开心双响炮，每队每次派出一名选手进行挑战，会有两位嘉宾配合坐在两边，手里抱着气球，选手要来回跑动并跳起压爆气球，看哪一队的选手在限定的时间内爆掉的气球数量最多。接下来就让我们开始这个火爆有趣的游戏吧。那这个时候呢，我们的第一轮要比拼了，你姐、你想看谁？我想看罗宾和洪涛坐两边，然后大帅跟李易峰在中间跑。哎跟我就不一样，好，问你，我就是希望那个罗宾啊跟洪涛两个坐两边，李易峰在中间跑。这个有区别吗？语气不一样哦，语气不一样。对，那你想看什么？我就想看他们快点开始。好，有请罗宾、洪涛来比赛。你那有1分钟的时间，要高高的跳起，重重的落下，对，预备，加油，计时开始。快进入时间好，快进入时间好。哎，刚刚到五，刚到五十秒，还有10秒，快，加油！15秒，还有呀，还有，来，准备好，9、8、7、6、5、4、3、2、1。
91个。19。现场来那么多粉丝，说九十一个怎么样？就是而且我觉得大家真的应该感谢我，让李梦在中间来回的跑，那个身姿之矫健，风一样的男子嘛。而且因为坐的是男生，我觉得。我跟你说啊，这个东西啊，就看人的。第一轮的时候呢，我们看到的是黄晓蕾挑战是李易峰是获胜的，然后这个时候看黄晓蕾能不能再获胜，好吧？好，来来来来来，波波、金明，请就位，我就位，坐这边。小雷，请到中间。小雷加油啊！好姐妹加油啊！厉害！1分钟计时开始。黄晓蕾，黄晓蕾，黄晓蕾，哇！加油，快快快！哇！很帅。可怕可怕！各位观众，你们觉得今天跑的这个是女人吗？这还是个女人了，这还是个女人了，这还是个女人了。难道这还是个女人吗？加油！真是吓我一跳！拿住拿住，黄晓蕾很努力。加油！稳了稳了稳了。哎，还有人翘二郎腿来压气球的，哇哇哇，40秒，李志明摔出了奖牌，太厉害了，好哦哦，50秒了，天哪，10 8 8 7 6 5 4 3 2 1，这么黄瑶呢也创造了一个女生中的记录，13，好厉害好厉害，13。来，这样吧，下一组呢，我其实很想看看，就是我们台里的女主播了，主播来回跑，对不对？对对对，看看主播吴威，吴威，吴威，不可思议，吴威就是吴威，这个难度真的太大，不可思议了，真的超大。其实吴威姐，我们知道都是淑女范儿，那种大家闺秀的，淑女那就不能说。1分钟计时开始。哇！努力！哇！努力努力，淑女！啊，淑女淑女，哇！啊，淑女淑女，哇！淑女。加油了，三个了，四个。淑女，哇！六，哇！淑女，五，哇！淑女，五，哇！淑女，五。黄晓蕾这个队，上上上个进球吧！九个！哇，这个有记录了，二十四秒。双奖了！只能算11、12。算一个，12个。应该算两个，算两个。好厉害！算一个。你知道女人和女人之间差距怎么那么大呢？怎么说？小磊跑的时候，我观察是这样跑。啊！小磊跑怎么跑的？人家是你跑起来就像超人。哇！好秀，你给我来一个，你跑一个。你在这种情况下，你跑成什么样？用你的本色来跑一个，来本色跑，你的本色。咱俩坐着让他坐一下。好，来坐。来啊！1分钟计时开始。代表你们最出身，他其实他就是那么淑女。开心双响炮，让你开心乐开怀。嘉宾们个个拼尽了力气，甚至不惜摔倒在地，真是精神可嘉呀！最后比分又是2-2战平。好了，那现在呢，我们要进入到我们的最紧张关键的一局了。是的，观众朋友们，
您现在收看的是爱超玩家喜福会，我火就威贺一坤。本节目的大力支持，谢谢谢谢。下面进入的是最紧张的环节，就是幸福来相会。每队派出两人进行配合，各自套上一条弹力强劲的橡皮绳，然后两人要用力冲向中间并汇合在一起，把海苔片传递给对方，看哪一组在限时内传递的最多。当然选手们随时都会被弹力绳瞬间拉回去。接下来精彩游戏马上开始。幸福来相会。第一轮，李易峰对李新明。哇，双两两合作，不是一家人不进一家门，都姓李耶。来，李家人，李家人啊，各就各位，好，拿出一了，加油，三二一，开始。不要跪下，把那叫撤了，那叫跪，好。三二一，三二一，快！一分一秒，没出道，没出道，没出道，一名太不好意思，进来。我来揭晓第一组是五片，五片。好的，好，下面两位休息一下，来进行第二组。来了，准备好了，两位，请注意。马上音乐，二一，开始。美丽美丽的船头，所有的晚上都。我俩的爱，加油！身上荡悠悠，荡悠悠。好，小心，小心，小心！你们要一起发力，一起发力。啊、有超过吗？只有四片，没超过，没超过，四片，出手很厉害，但中间浪费时间太多了。看完黄浩雷的表演之后，就想夸他一句，夸什么？黄浩雷，你是谁？接下来我们第三轮是谁？第三轮就是黄浩雷对萧寒合作。上台现在现身说法了啊！萧寒合作的人，三二一，开始。一片半，所以只能算一片嘛。好，最后一组呢，就是我们的吴威和我们的洪涛。三二一，开始。吴威，加油！哇，我也很顺利。
粘在鼻子上。也算也算，加油！今天这次小朋友坚持啊，小时候好的，加油！时间到了，时间快到了，还有最后一分钟，加油！努力的往前跑，的比赛真是精彩而又浪漫，大家不光摔得人仰马翻，游戏过程中也是笑料百出，当然最关键的还是比分，喜气洋洋队9-6战胜了虎虎生威队。大家好，我是戴金，我是花儿的张伟，我是张然果儿，我是王静。安徽卫视2010爱上万家喜福会，希望我们能把爱和欢乐传递。过年了，祝福大家新年快乐，年大吉，福气多多，惊喜多多，年样样称王。锁定安徽卫视，锁定爱传万家喜福会，爱传万家喜福会，福祝社会闹新春。最后获胜的是喜羊羊队。放心走进的 house， 一起跳一起跳，好，我们的最后各位总成绩了，胜出的一队呢将享用我们的新欢大酒店提供的年度大餐，大餐大餐，五队最后得到了两分，喜队得到了三分，恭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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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了，又到了小老虎的惩罚端上来了。各位，惩罚就是老虎手中的元宝冰块是你们的，而且要集中一边拿冰块，一边集中，对，里面要说您吃好，您吃好，爷爷都好。来啊，我们抱着过来一起看啊。来来来来来来，哇，别气人，来来过来，各位爷，我们要站过来，您吃的怎么样啊？来，来，来，请各位一步，过来一起，观看胜者宴席。哇，好肥的！哇，这边大家碰杯碰杯啦，快啦！感谢老师，感谢老师，快点过来过来，现在开始鞠躬了，鞠躬，来，举起鞠躬。各位在这里慢慢享用啊，好了，尤其最好看的节目要跟大家说再见了，在这里面特别感谢荣事达电动车对于本节目的冠名播出，谢谢，谢谢，还有我们的网络合作伙伴搜狐娱乐，谢谢你们，要感谢我们安徽省交通文旅有限公司提供支持，谢谢，哎，希望大家的明天同时来继续收看我们的爱传万家喜福会，福祝社会破吉川，好玩好笑的爱传万家喜福会持续火热升温，全新组合的超强主持震撼集结，全中国最有喜感的搞笑国宝欢聚一堂，这是一场体力和智慧的巅峰对决，究竟谁才是真正的拼命三郎，谁又是最后的终极游戏之王，为何大军竟然会扑倒在地？又为何田园竟然从纸箱子里破箱而出？一切精彩内容尽在大年初三晚间10:20，爱传万家喜。